迈入第6届的龙旗光节空山祭一样在虎形山公园展出。今年邀请全新团队，以厌土新生为主题，总共策展13组艺术创作，从开展至今开出红盘，累计突破100万元，叫好又卖座。我们的门票收入已经破100万了，然后人潮目前也正络绎不绝的一直涌入，我们很期待，就是接下来的农历新年会有更多人扶老携幼来到这个场域，还蛮漂亮，因为它那个灯，它都是用那种灯打下来，然后靠那个东西的颜色，然后去反射出不一样的东西，不一样的颜色，所以还蛮新奇的。团队为了打造沉浸式观展体验，首度运用6米高的大型户外沙幕投影互动技术，在国内相当罕见。场内也首次媒合15件国立台南艺术大学师生的作品，跨领域的材质运用，在山林间精彩呈现。这15件作品，当然它在连贯性上可能会稍微大家会有表现自己擅长或者是想要挑战的材料，所以在这个东西的呈现上可能会不像一般完全成熟的艺术家上的那么的那个强烈跟张力那么够，但是其实大家可以去仔细的稍微看一下这些同学的作品，它其实非常多他们对于材料的实验跟于对那个细致的想法在里面。最美山林灯节大胆创新，还跨界邀请44拍唱片行以光影隧道做主舞台，7场的限定演出带来不同的音乐呈现，结合视讯师还有舞台装置设计师，然后跟一些台湾比较独立的电子音乐团队，然后大家一起来做一个舞台跟音乐演出。夜晚有不一样的感官体验，这回白天也有深度小旅行，以龙旗为出发点，规划8条路线以及几场活动，让民众畅游龙旗地景与文化。总共有19个集章点。会有60个优惠店家，那这里还有很多有趣的活动，譬如说到农场体验，还有做一些手作的课程。那我们会希望说推广在地的美食，然后文化。文化局与关庙清文化协会将观光热潮转化成商机，带动空山祭周边新丰地区店家活络在地经济。记者说怀谈的报道。